好，现在再给大家说一下咱们使用熊猫速控机的一些注意事项。那么，使用数控机就测量钥匙的位置，还有它的一些距离的话，它是通过这个导针的通电断电来确定它的位置。所以说，我们在加工复制这个钥匙的时候，一定要注意它的原始钥匙坯子上面是否清洁干净啊，是否有油污。假如说它的钥匙坯子上面它是属于有油污啊，或者说有一些氧化层，那么它在触碰到这个导针的时候，它就形成不了通路。形成不了通路的话，它这个机器就认为检测不到钥匙，它会接着向前运动。向前运动的结果就是导致这个导针断裂。所以说我们要注意一点就是什么？我们不管是复制这钥匙还是加工新钥匙坯的时候，一定要确保它的表面没有油污，是干净清洁的啊。这是复制和加工。那么有一些特殊的钥匙坯子，比如说迈腾呀。或者说是新款途锐，它的钥匙坯子里面是塑料钥匙，塑料钥匙本身是绝缘钥匙，千万不要夹在这个就说是夹具上面进行那个钥匙学习，因为它是非导体，导针碰到上面不会检测到它的位置，只会别断导针。如果说我们要那个切割这个塑料钥匙的时候，我们需要进到就是我们的 APP 里面有一个拍照成像，从拍照里面去学习去读它的钥匙的齿距啊，还有它的齿身。学习完了之后呢，我们加上金属钥匙开始进行切割。这样的话就会确保导针不会断掉。那么还有一种情况是什么呢？就是比如说咱们的路虎，还有咱们的沃尔沃，它这钥匙是铝制的。铝虽然说是金属钥匙，但是它表面有一层叫做氧化铝，氧化铝是绝缘的。那么我们不管是学习它的老钥匙，如果说不拿砂纸打磨啊，就是或者在表面上轻微的做一些处理，最好的话咱们就拿个万用表量一下它这个表面是否导电。如果导电的话，我们可以进行学习；如果说不导电的话，千万不要学习。学习了之后的话，同样会断导针。同样，我们拿过来的，如果说是一把新钥匙，我们最好拿砂纸或者说是其他锉刀在上面轻轻的打磨，把上面的表面的这个氧化层给它打掉，然后再进行加工切割。这样的话就会确保我们的导针不会断掉。有一些新入手这个速控机的师傅，那么经常会反映它的导针容易断，或者说是它的洗刀容易断，那么都是在操作上面有些细节没有注意。所以说在这地方给大家讲一下我们应该注意的地方，这是个最基本需要注意的地方。希望大家能记住。就是说，在使用咱们那个熊猫速控机的过程中，避免出现我刚才描述的这些情况。这样的话，我们的导针的使用寿命会大大的增加。